我是卖茶叶的，从小在这个茶堆里长大，离不开的。我真的是很爱茶，希望把我的茶融入到我的蛋糕里面。茶可以促进人与人之间的感情。茶不只是一个饮料，茶给大家快乐满足。吃肉骨茶，不可或缺的就是一壶好茶。我是戴雅信，我是肉骨茶的老板啊。你吃了肉骨茶、油条啊、猪脚，全部油的嘛。但是茶哦，好像可以清啊，可以清一点油这样啦。阿甘的茶很耐泡，有的人茶哦2、3遍他就没有咖的了，就不美了哈。戴亚新口中的阿甘，就是盐府美茶庄的第2代老板严怡竹。阿兄頭機，日地嚟，日地嚟，謝。哇，我上碟就上個，跟鵝頭冇變鼻頭冇。啊，對。严怡竹长期供应茶叶给戴亚新经营的肉骨茶店。那个茶哦，它亲手包装一包一包，用手工的，还要用手工烘那个茶。我是严怡竹，我是卖茶叶的。制作茶最考验你烘茶，你要烘得刚刚好，不过火又不少火，那个才是靠功夫。不能够说每一个茶叶都是一样的来烘法的。中国来的货啊，只烘到78%的熟，所以另外38%的熟是要我们靠我们本地的茶庄自己烘，才有100%的熟。这个堆茶是做茶的第2个步骤了。堆茶是要以新的旧的来堆了，要看自己的经验跟眼力来随机应变。第3个步骤就是可以包茶出产了。从小就开始包茶嘛，包到来都习惯，就会越包越快的嘛。一包茶，包裹的不仅是茶叶，也包括了茶叶所散发的芳香，以及盐府美茶庄的历史岁月。茶庄是由严怡竹的父亲严长寿在1963年创办。他从福建安溪坐了10几天的轮船南来到新加坡，勤俭刻苦才开了这间茶庄。我在5岁的时候，我父亲就开始给我喝茶了，因为就是我一天离不开茶，一定要喝啊。你好像一天不喝茶，你好像缺少了什么。我们一路来都是我们父子兵啊，一直在打拼。父亲是靠这个行业来把我们一家兄弟姐妹养大的。如果他的辛苦我们不跟他分担的话，是很对不起他。以前那火炭要起火，整身都是那个烟灰啊。志峰山有50年的历史了，我们拿来起那个火炭炉啊，拿来吹火炭啊。你不能用扇子来扇啊，很费功夫啊，所以要用那个风扇来吹那个火炭，来起那个火炉啊。这个工作不是冷气房的了，要流汗的，肮脏的，离不开的，因为从小在这个茶堆里长大的。
父亲往生后，店里面的一景一物原封不动。严遗竹坚持守住老茶庄，仿佛被困在时空胶囊里面，重复父亲所做的一切，在时代夹缝里面传承父亲的心血。都没变，景物依旧啊，就叫景物依旧，人事已非了。这个地方还是保留在好像80年代的那个布置啊，因为我喜欢80年代的时代，80年代比较轻松，比较悠闲。我想问我父亲，只要我来这边，我看到我父亲的照片，我就会想到我父亲了嘛。一踏进这里，我就会想他，因为这里毕竟也是他开始打拼的地方。他的地方，他的房间已经跟着我成长了。以前我们2个人在谈话，现在只有人够回忆了。因为也不能够再回到从前了。我很多朋友都跟我讲，你好像是那种作战部队啊，一个人包到完了，包山包海啊。在我心里啊，我的父亲永远是英雄。茶维系着他和父亲的深厚情感。老茶庄见证了父子俩共度的美好岁月。我名叫 Daniel Tay， 郑德荣，我是一个爱茶的人。郑德荣喜欢喝中国茶，他爱茶如命，无茶不欢，本身就是一名拥有17家西式糕点店的烘焙师傅。他店内售卖和批发的都是西式糕点和甜点。从茶香中，他汲取灵感，也极力研发以茶为原料口味的西式糕点。我喜欢茶，我就希望把我的茶融入到我的蛋糕里面。中国它是很 elegant， 很细，所以很难带进去我的蛋糕里面。我再试试看，但可以的话，我就希望以后可以做多一点茶的一系列的那个蛋糕。味道还不错，可是这个是我用西式的那种茶，现在我在想，可能可以用我们哪一种中国的茶来代替这个西式的，这样喝非常好吃。我真的是很爱茶 ，you know， 茶呢也有很多茶壶，我们呢。爱茶的人是永远都少了那把壶，所以就收到这么多茶壶都有时都感觉我用不完。很多人不明白茶饼就是怎么去收藏茶饼。我们买茶也要养它，就是当成一个小孩子的慢慢养。把它拆开了，还要把它放在这个瓮里面，闻到那个茶香，哇！闻到茶香，你看真的是超级香。每天天来，我就打开每一个瓮，就一定要闻一口，那个感觉太舒服了。郑德荣难以抗拒茶的味道和芳香。对中国茶道的魅力更是沉迷不已，但是他对自己的中文水平并不满意。我真不会读中文字，这个是后悔。
年轻的时候没好好学中文。虽然对中文认识不深，德荣却收集了大量关于茶的精装书籍和相关用品。西式、中式的厨师都可以爱茶的，因为我还是一个华人，还是喜欢中国文化，也是欢迎很多新朋友喜欢茶的来到我这里，欣赏一杯茶，不用付费，我就是请你们喝一杯好的中国茶。在看什么啊？康熙就是德荣2015年成立茶友会，汇集了来自四面八方、不同生活背景、热衷饮茶的人一起品茗。进入这个茶会就是想要更深入的了解，然后收一点茶，老的时候有更多茶喝。在这里呢，你一个下午对一种茶，你能够从90年代品到80年代、70年代，甚至能品它50年代的茶。这些茶叶其实都很珍贵啊。真的很像，有的来自于丹尼尔自己的收藏，有的是这些茶客们自己来交换。我们80吧，这个从那个就大概很贵。我是潮州厨师，我是一个紫砂收藏者，我收集很多紫砂壶。厨师来讲，味觉是很重要的，所以我每次喝茶分享，这个茶有什么味道，它茶色还是它的敏感度在哪里，喝了后是怎么样。我们这一班朋友就追到茶壶、茶叶、水、茶杯，甚至煮水的，我们都玩得很疯。茶是拿来品的，不是当饮料喝的。通常我们喝茶，首先我们拿起来，我们先嗅一下那个茶香，然后进到我们的口里，喝到口里去的时候，它会让我们的舌尖的某一个部分会有感觉，不同的茶会有不同的感觉，就是我们讲的层次感。最后它会给你一个回甘，就是那个茶的气再上来。现在新加坡很少有茶馆，随便问年轻人你喝什么茶，他们会说泡泡茶、珍珠奶茶，所以我觉得很可惜啊。如果没有人就是把这个传统又发扬光大，失传的话，真的是很可惜。茶逢知己千杯少，茶友们都喝出了心得。我们倒茶呢，大概要最准确的倒法就是要7分满到8分满。如果我们倒满呢，就是说你不受欢迎呢，还是就是我不再泡了，这个茶局到此为止。倒少也是说主家不欢迎你的意思。然后就看我们来做那大。德荣生活忙碌，除了烘焙糕点，还得管理10多家西式糕饼店的生意。2016年，他还开了一家华人传统糕饼店。这家糕饼店对德荣意义深长。他从小就在父亲的糕饼店看父亲烘焙，不过他是出国学艺之后才决心以烘焙糕点为事业。其实我跟爸爸的那个就感情没有这么深，他派我去曼谷学蛋糕手艺，然后我也是爱上了烘焙。学成归来后，他一心想改革父亲的传统西果店，跟我爸爸一起合作到就把陈昌西果店把它现代化。可是我不够经验，就那时就失败，差一点破产。那时他失败的时候，很多朋友就失去了，说失败的就不理他了，怕我爸爸跟他们借钱还是什么。德荣一直在意把父亲的糕饼店经营倒闭。20年后，在2016年，他专为父亲重开了一家以老成昌为名的传统糕饼店。说我爸爸那时也是有得病啊，有癌症嘛，他就很心动，就是说他很感动，因为有朋友恭喜他，他也是流眼泪，那个过了4个月他就去世了。我把老成昌
都不卖，又把它带回来还给他了。跌宕起伏的经历，让德荣领悟到糕饼和茶是相辅相成的，只有彼此搭配，才能衬托出最好的滋味。他和父亲的感情也是经过碰撞，最终得以磨合。从糕饼和品茶中，德荣想通人生的道理，也悟出了亲情的可贵。抹茶对一般人而言只是饮料，对35岁的朱进勇来说，抹茶不仅给予他一番事业，也让他陷入痛苦的深渊。7年前一次日本旅行，他邂逅了抹茶，当下就萌起了创业的念头。在7年前，说实在的，在新加坡是没有一个专卖抹茶跟日本茶的一间店。就发现到在美国跟欧美的国家，抹茶已经开始就是比较流行，因为很多人已经开始不要喝这么多咖啡。当时朱进勇人还在银行上班，心却开始为设立抹茶生意做准备了。到了日本拜师学艺，找了不同的茶园和农民，学了整个日本茶的那个来源、制作过程。那时候年轻，就比较有魄力。周末的时候，在不同的 weekend market 跳蚤市场就开始做起。大概在6个月的时候，我就决定从跳蚤市场转成一个专卖店。朱进勇果然眼光独到，2年就在各大商场开设了5间专卖店。他同时也为多家咖啡座和餐厅提供抹茶批发的生意。生意扩展，朱进勇也把从中学就认识的好朋友黄玉成拉进团队，跟他并肩作战。我是在一家跨国公司担任区域经理。我其实看 Kevin 从Matcha 是0开始做起，我也想要有新的挑战。挑战我自己，所以我就决定豁出去了。为确保品质，朱进勇直接从日本向茶农收购茶叶和抹茶粉，严谨测试。我们是以色香味来测试。首先，我们就会把我们的抹茶粉抹在一张白纸上，越鲜艳的绿色呢，是代表着抹茶的品质越好。第二个测试就是味觉，闻一下，好的抹茶粉都会闻到一个淡淡的花香味，跟一个淡淡的抹茶香味。最后一个步骤当然就是要去试那个茶。我们的水温在60度，如果水太烧的话，会就是释放很多的那个咖啡因，喝茶的时候就会非常的涩。甜是朱进勇创业后所品尝的滋味。生意平步青云，他想继续扩充业务。那时候我们就去银行贷款，我们就是准备要去 expand 的。像Takashimaya的这些店铺比较大，就变成我们的 flagship store， 而且员工都请到位了。计划永远追不上变化。2020年冠状病毒来袭，朱进勇一夜间受到强大冲击。听到要 lockdown 的时候，其实我们都非常的震惊。当然的，员工们和我都不知道下一步会怎样子。员工都请到位了，我们也不可能说不请。就看这种销售额每个月非常的低，当银行的那个数字，我们的 bank account 就开始掉了嘛，可能会有破产的一个情况。担心员工，也会担心到我的总经理。当然，家里有太太，有一个小孩，一定会担心。可是我们在担心之余，也要对自己跟对公司，我对 Kevin 也有信心，说我们大家一起熬过这个风浪。创业是非常的辛苦，我是有血有泪的嘛，哭会有，
当然哭的过程我就会偷偷哭，然后哭了之后怎么说，我们还是要把自己就是 big ourselves up， 对，然后再向前冲。此时，给予朱建勇最大支持的是女友陈真玲，真玲也是店里的甜点负责人。我就告诉 Kevin， 没关系，你一定要支撑下去，因为你是那个 brand 的 founder， 你一定要做一只好像打不死的蟑螂，最后你还可以帮大家渡过难关。有了女友的支持，大家一起共度难关，并开发不同的管道。疫情时，他更专注于网上生意，网上经营也带动收入，让他的生意能够继续下去。以前就是顾客到我们的店里面来买我们的产品，现在是我们要出去运送我们的产品。守得云开见月明，随着阻断措施逐渐松绑，生意看到曙光。Pandemic 后，我们不只有店面，而且有了非常 strong 的 online presence。现在我们的计划就是明年会在文莱、印尼、菲律宾开了我们的那个专卖店。经历了这一段与抹茶交织纠结的起起落落，大家对抹茶的注解与认知已非当初。还没有加入之前，茶对我来说是一个饮料嘛，哦，喝了哦，好喝，很开心。在加入了之后，茶不只是一个饮料，茶是一个可以让我们给大家快乐跟一个满足感。刚开始看抹茶像看一个产品，现在呢，我看到茶的定点已经不同了，它促进人与人之间的那个感情，凝聚人与人之间的关系。